么多，爸妈如何不买错？请你跟我这样过。说到保健食品啊，家家户户都买过，对不对？几乎是这样。这个数量真的很可怕哦。其实根据这个统计啊，像2011年买的这个保健食品的市场大概就有900亿哦。900亿，你看算一算，这个金额可能可以打造1.5座的台北101耶。哇，好可怕哦！大家都有贡献。其实也算是这个一环了，真的。但是也很奇怪，因为你看到健康食品，不管在国内还是出国，对，一看到它，它是我们朝圣必要的目标。真的耶，很奇怪嘛。去美国要买，去日本要买，对不对？送人自用，两相宜。真的。您真的以为保健食品多吃无害吗？小心吃出一身病哦。今天邀请到小儿科医师黄聪明、长庚毒物科主任林杰良、营养师 Linda 以及家里保健食品堆积如山的吕文婉要来一起讨论哦。这健康食品大家真的都会买吗？在现场四位妈妈，我们先来做个民调好不好？健康食品有买的请举牌。哦，那全部都买了。对呀，太多。来来，三位专家，你们有买健康食品的请举手。不承认的吗？不是，因为林医师是毒物科专家，对，所以他懂得太多，为毒所害，对不对？但是健康食品到底有毒吗？有什么样的影响？待会我们好好来探讨，对不对？好，文婉，要你买健康食品，你买很多吗？很多哎，你觉得你家里没有保健食品，那怎么过活？你是会觉得有安全感，没有安全感啊。尤其现在老实说，农药很多，那我们会挑，我们可能食物不均衡，那或者是说文明病比较多，这边弄那边坏掉，所以只要人家告诉我，加扣起来我都可以。可是你买的都有吃吗？基本上都吃，真的，因为都要钱嘛，除非有一个东西就是 B 群，太臭，然后说臭，很臭啊。怎么会？我现在有在吃呢。有闻到吗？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哈，这个买健康食品应有人的东西啊，其实它是有一个排行榜。对哦，来看看到底哪一些是大家最爱买的保健食品。我们来看这个排行榜，这个前五名我们列出来，包括了这个益生菌啊，也就是益菌酵素。对。另外还有就是钙片，还有维他命、鱼油以及鱼肝油。这是前五名必买的排行榜，请问在座我们四位妈妈，这个有买的？这必备的啊，这一定备啊。真的吗？我们把我们的健康食品推荐给大家看一下，好不好？看不看？这些的健康食品几乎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都不一样啊，有什么蜂王乳啊、钙片啊、什么益生菌的都有。对，这一些健康食品，通通都是我们现场四位妈妈带来的。都是他们贡献的，而且这只是家里头的一小部分，一小部分而已。这么多真的都会吃吗？哈 ，Carol 吗？会，有来都会。你最推荐什么？那个鱼油啊。最推荐鱼油。鱼油，对。怎么样？是鱼油，因为鱼油它有抗发炎的效果。抗发炎，你到底买对买不对啊？其实鱼油是什么脑袋的 DHA？ 没有，它也是，它可以抗发炎。然后如果说你有那个异位性皮肤炎，其实它还蛮好用的。对皮肤，对，皮肤也蛮好。从内而外的调理，对，真的。是鱼油，同样一样健康食品，妈妈的认知就不一样。想要补的地方就这个市场这么大，就是因为大家以为这个可以补脑，但一样的东西，大家以为它补骨头，所以大家都买。你们到底一个月花多少钱？花多少钱？请举牌。哦，哇塞，太夸张了。会吗？最多有8300，真的。体体妈算是最少3900啊，3900，对不对？4200，7500，8300。Carol 妈，你买8300啊？可是这个是小朋友加大人的啦。像我是觉得说还是要有补充的部分啊，因为我觉得小朋友。像我们家好了，因为我们家很爱，就是很爱生病，然后去很爱生病，对，生病是你们的嗜好吗？还是就很伤脑筋，然后去看医生的时候，医生其实都会开很多抗生素。那其实你抗生素吃多的话，其实就是你的抵抗力会变很差，所以我会再给他额外再补充像那个酵素这些东西，像综合维他命，对，就会提高他的免疫力。你真的对你买的每一样东西你都很了解吗？请问还不错，巴西莓可以干嘛？是给老公喝的，可以对强健。很注重哎，对啊。OK， 难怪他拼了3个孩子嘛，对不对？像这个我就省起来了，就不要了，你就是买给自己，就买，差了800块就差在这个巴西莓。对，好，继续再插。好，不重要。
OK OK， 好，反正你都知道目的啦，对对对对。但是你有没有发现哦，大家在买的项目里面，有一样东西它很共通点，一共益生菌，益生菌，很动人吗？过敏的小孩这么多，益生菌不是，我那时候觉得说小朋友很容易便秘，所以呢，他肠胃道可能比较没有，就是又加上不爱运动，现在孩子，所以你要帮忙他，你要建构一个好的那个肠胃道环境呢。第一个，第二个过敏，有些很多小孩他请他请，我觉得有，我觉得他应该是后天，我觉得后天，因为他起床会他请，我那人讲说，这个补充益生菌会帮忙他抑制这些症。别这样说，有的小儿科的诊所也都还会贴益生菌的广告，哎，对，有啊，医师也直接就告诉你，好像益生菌是有效的。对啊，有些甚至益生菌还可以那个哪个漂亮，漂亮身材会好。哦，你说帮助排便是不是？对，然后身材会婀娜，不是吗？益生菌真的有用吗？其实益生菌存在很久了，它是最近沾染上了那个过敏的疗效之后才突然大发力势。那以前呢，我们应该这样讲，我主要是儿童的部分呢，益生菌目前唯一有证实有效果只有两个东西，第一个就是急性腹泻的时候，肠胃炎，比如说轮状病毒啊，你用益生菌可以减缓它的这个缩短它的病程，大概一天到三天左右不等。这个反而我们不知道，哎，还真不晓得。第二个是，如果你今天有些人吃抗生素会拉肚子，你预防的搭配的用，这样子是可以预防吃抗生素后的腹泻。可是你如果吃了抗生素已经开始拉了，你再吃就没有效了哈。就只有这两个是目前我们说被完全证实是 OK， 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活的还死的？活活的，而且对这个重点，而且不是每一只活菌都会啊。对，不是说今天一个，比如说啊，昌明哥长得很帅，他的兄弟姐妹、表哥表弟都很帅，是没有这回事的。你不能这只菌有用，啊，其他的通通都有用。事实上，我刚刚讲这些腹泻的问题，就只有 LB， 就是这个比菲德氏的一种是被证实有效的。那其他的，你想说啊，那我今天有一个肠道啊环境，我丢个好朋友进去，他就会帮我工作啊，帮我做事啊。哈，那实际上这些菌到你的肠胃道，第一，它要经过胃酸，它就死了。一大半了，然后再进到它的肠胃道，还要跟你的其他菌种竞争，所以最后你的肠胃道里面剩下多少还很难讲。那便秘我就讲到一个很有趣，因为其实便秘一开始吃益生菌你会感觉有点帮忙一开始，但吃了一阵子就没有效，对，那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研究，就是有一个厂商呢，他就很有信心，美国啦哈，他就说我的那优酪乳里面有加某一种活菌，我相信他一定可以治疗便秘，他就找了两组人来，经过这个吃了以后呢，原本那个5天上一次大号的小朋友变成3天上一次，好，有吃的就变成进步了，对，没有吃的那一组原本也是5天大便一次，对，也变成3天，哎呦，为什么？就奇怪啦，怎么会？而且我家的还比较贵呢，对，啊，另外一组吃原来的东西一样。后来这个研究者就是很窝囊，就想破头，后来他们就想到一个原理，就是这叫霍桑效应，就是因为他们两组家长加入这个研究之后，就开始注意大便这件事情，所以他每天照3天就问宝宝说，哎，你上厕所了没啊？他就上个大号。你越讲，对你讲了，宝宝就好，那就去蹲蹲看吧，哈。结果呢，两组就都进步了，所以这个研究最后只证明妈妈的唠叨是有效的。关心，照三餐问 baby 就好了啦，是妈妈的关心，对啦。但是刚刚有提到另外一点呢，我们说这是以排便的角度，对。那还有就是过敏的角度，刚刚黄医师他所讲的优点证实的完全没有过敏这回事哈。对，所以林医师你是毒物专家哦。哎，黄医师所讲的是目前 WHO 认定益生菌只有这两种功效啊，所以所谓的什么抗过敏啊、增加免疫力的啊，这个事实上都没有证实。为什么我们小朋友便秘？哎，你不给他多吃蔬果、蔬菜，多喝水呢？你为什么要给他吃益生菌？他就不吃了。有小朋友不喜欢吃蔬菜，有小朋友，有啊。但是我觉得你不吃人间疾苦哦。我们有的小朋友，他切一点葱、青菜，他通通挑出来，挑成一盘还给你。哦，你叫他吃下去。啊，他不吃。哦，不然等一下不能打 game。哦，处罚他，对啊，剥夺你都是用这一招对小孩，所以你都没有买过健康食品。事实上是不需要，为什么？你跟着他，跟着你一起吃，从小到大。哦，真的。哎，你多吃蔬果，他就习惯跟你多吃蔬果。哦，是大人的。哎，你多喝水，他就跟你多喝水。哎，小孩子怎么会懂？哎，5到10岁是培养饮食习惯的最好时候呢。哎呦，你怎么放任他？放任他的真实。
脂肪认定是给他改进呢？哎，各位妈妈，林医师讲的你们认同吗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觉得他还是不知人间疾苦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困难点在哪里？那困难点在于孩子都不在我们身边，他要补习，他要上课，有时候你知道吗？你要多管事，他真的有吃吗？没有。我觉得问题，那我让他带个有没有维他命什么东西的益生菌在身边？对，好，他就算没吃到，补一下。你确定他也吃了吗？我回来会检查。他搞到掉掉吃吗？好，那你没有吃，可是晚上回来我看着你吃掉，因为至少你整天肉肉等嘛，对对，你可能没有补充到，就是在我们的心里，我们是保证你吃了这个东西，我们安心。这里面有个问题你忽略了啦。好，这些东西你都认为有病治病，无病强身，哎，对，它会不会有坏处啊？那益生菌会有什么坏处吗？你一直吃一直吃会不会有坏处？那益生菌会有坏处吗？哦，当然益生菌是另外了，但是其他这些保健食品，同样面临同样的问题啊。Okay. 那这个选购就很重要啦。Linda， 你可以来帮我们做现场哈，来做一个比较，到底我们这个益生菌应该怎么选购，怎么看好不好？好，来 Linda， 我们这个益生菌现场我们有摆了哈。对，这个我们怎么来看，怎么挑？益生菌的部分吗？首先我们先来看这个，这是定剂的，对，这是打定的。对，其实要跟大家教导一个观念，就是益生菌其实它是见光死又很怕热的，所以像其实在打定的过程当中呢，它其实是一个高温高压的环境下，所以其实对于菌种来说，它可能死了吗？对，它就是变成死菌了。所以吃了可能要吃很多，小朋友可能觉得糖很好吃，就一直吃。真的吗？所以一天我们要吃这么一杯的量吗？可能它有达到活菌的功用，这样子是胖死了会吗？葡萄的口味，如果是葡萄糖的话，可能也会导致肥胖的问题。对，除了这个之外呢，再就是说，你看它的颜色是有点淡淡的粉红色。对，那其实有些东西呢，它外面可能会色素的问题。对，那如果像喷这种比较偏淡的话，还可能还可以。比如说像是用植物性的，像甜菜根的，那就是属于天然的一些色素。它会标明吗？用甜菜根色素？有些正当的厂商他们会特别标出来，会标出来。OK， 对，好。那所以打定的益生菌，好，那就是死菌，那就当死菌来吃，是这个。但是要吃很多。对，要吃很多很多才能达到活菌的功用。好，那这个是有关于这种定的啦。定剂。那除了定剂，那市面上还有什么？一般都是胶囊。粉。不是粉嘛？粉状的。对的。对，粉状的益生菌的部分呢，我们会建议说，可能要特殊包装会比较好。那像这种如果是那种瓶罐装的，开开罐罐情况下，活菌也可能会慢慢的就是对锐减它的数量。对。那所以我们建议说，菌的话，我们包装的话还是用水手包的部分会比较好。水手包。一小包，一个装好了，这样好像小的比较有了，这样子会比罐装的好。我们就买这种，对，一盒里面就很多包。妈妈在冲泡的时候就要注意，不要太高温，温度要记住一下。那可以跟牛奶一起。哦，可以，没有问题。那基本上温度不要超过40度以上都还 OK。那我们建议妈妈要吃喂小朋友之前呢，再把它调加进去就够也可以了。不过好，黄医师，你刚刚有举手说你们家有买健康食品，对，家里有买益生菌吗？没有，没有，这个倒是没有。对，所以如果今天我们做一个总结哈，死菌或活菌的益生菌，如果你来建议的话。你会建议到底要买哪一种？对，我今天的建议呢，就是说，如果你们家有冰箱的话，对，买一个活菌的放在冰箱里面，然后孩子如果有急性腹泻的时候，你可以拿来用。万一你家冰箱停电坏掉了，那个菌呢虽然死掉了，但是你不用急着丢掉，你还是可以拿来用。还是可以用。对，我的建议就是这样。其实到目前虽然说证据还不足。但以后或许有更多的证据也说不定，但我们就是照目前的状况来说话了。但是在一般来讲，在国外西方他们的传统就有 yogurt 这种酸乳类的，那是确实对身体有帮助的。它也是益生菌的，它不止益生菌啊，当然包括钙质，包括什么都在里面。像林医师刚刚讲很多这些健康天然的食物，是培养自己肠胃的菌种。对，你多吃豆类，多吃蔬果，你里面有一些果寡糖，会让你我们肠胃的益生菌一直繁殖。了解，所以你吃了会一直排气啊，觉得很困扰。其实有时候是你的肠内的益生菌在繁殖，才会造成这种结果。所以重点就在，如果你们家小孩的肠胃道希望把它做得比较好的话呢，营造一个好的环境给他，这才是你们传达的重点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谢谢琳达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刚刚呢，这个是第一个啦，哈，对，这就是益生菌。然后再来，我们在排行榜上面呢，第二个就是钙片，钙片啦，对，钙片大家有买的。是一定要的，拜托，四个都有，备的，哇，钙片为什么一定要买？
为什么？提提妈，你知道长辈都会说，哎，邻居那小朋友差不多年纪大啊，那你怎么牙齿还是比人家少颗啊？然后看起来比较矮啊，就会觉得说，那就去买一些钙片啊，补充啊，然后多喝牛奶这样子。那所以爸爸就会去买钙片这样子。但是这个钙片到底有没有需要呢？哎，黄医师。这个你家有买吗？当然没有啊，也没有啊，又没有。我们节目上讲过很多次了，其实钙片就想要知道说爸爸妈妈吃钙片想要达到的目标是什么？有些人说长牙齿，有些人说长高，有些人说骨骼强壮。对啊，这其实上事实上是经过研究说，有一两群孩子都补充一群补充钙片，一群没有补充钙片，经过几年的追踪之后，他们的身高、他们的体重、他们的骨质体态。一点差别也没有，真的假的？一点差别没有，一点点都没有。你好了，有一点差别没有。好了，我们当着我们的牙齿多一颗也是。哎呀，好，有了有了。用喝的，用咬的，用什么糖果都买。够够有。好了，我们现在给大家一点信心，给大家一点信心啊！正在吃的时候了哈，比如说我今天有吃啊，旁边这位对照组没有吃。正在吃的时候，我的骨密度比他多1.7%，这样有开心吗？但是一停吃就回到原点了，真的就是停止吃以后，他又跟对照组。那好，那有没有一种可能是你跌倒的话，小孩跌倒，他家小孩跌倒，那我家小孩跌倒，我们都有在吃，那我们都1%。比较不会骨折，对，会不会比较好一点？对，会让你心情好过一点啊。心情好过一点，会不会比较不会骨折？应该是不会啦，1.7%，你想想看。然后你是一个停经的护理，我们鼓励你去吃了。对，可是医生，我觉得停经护理是骨质疏松的高危险群。对，可是医生，我觉得有用吗？医生，我跟你讲，现在不是停经的妇女才这样了。现在年轻的我看过那20几岁的女生，因为她节食啊、减肥啊，对啊，她的那骨质疏松已经到负3了，都已经是50岁那种。而且有些人是归咎说天天喝咖啡也会担心，有没有要不要 answer 一下？这个很重要，真的，我们一天2杯咖啡。所以现在是要追问停经妇女这件事吗？先不管小孩就对了。可是我想问一下，因为我们小朋友吃钙片是在晚上的时候吃，我觉得他真的睡得比较好哎。好，可能是因为他累了，好不好？他累了。比较稳定啊，情绪吃钙片有助于睡眠，有对，喝牛奶也是一样的啊。因为我之前去那个就是药剂师咨询的时候，他就说可以增加一点钙片的话，他会比较好睡。真的吗？对，真的，女生也是没有真的。你碰到的是琳达吗？琳达，你这个稍微解释一下，有可能吗？其实钙在我们营养学来说，钙是一种算神经传导物质，那它其实可以来安定我们的神经以及帮助情绪的稳定。所以我们为什么老一辈都说，晚上睡觉前喝一杯热热的牛奶比较好睡觉，就是因为钙的关系。我们以为喝牛奶好睡觉是因为它有饱足感。哦，是哦，不是哦，主要是有钙的这个成分帮助它。黄医师，的确钙对我们的神经是有一个安定的，就神经的这个电位是有一个安定的作用。可是它要到多少的量？这都是对一些想当然耳的连结啦，就是说你今天对神经有安定，就一定会心神就稳定。这可能两个连结之间还需要追踪一下。我们还是再讲一下，就是今天我们钙吃到肚子里，并不是全部都跑到我们骨头里哦，这是一个很大的错误哦。所以这第一件事情就是你需要一个帮忙吸收到身体，就是维生素 D 嘛。好，那维生素 D 哪里来呢？就是晒太阳嘛。这第一个。不行，那吸收到身体之后，它要带到骨头去，对不对？那就像我们做任何的事情一样，你带到骨头去，它要用，它才会长啊。对。所以第二件事情是要运动。对。所以你第一个你吃的钙，当然只要适量就好，然后有足够的太阳跟足够的运动，这样才能达到你长高的目的。对，你如果只是给了一堆钙，那后面的事情都不做，那会怎么样？就是通通它从便便都排掉，或从尿尿排掉。而且更糟糕的，吃过量会伤身体。对，就像牛奶，我们一天喝1-2杯就够了。对，你只要喝多的话，会高钙血症。是什么？高钙血症会引起意识状态昏迷。甚至4岁会抽搐，而且更糟糕的是这些钙位。4岁啊，怪不得啦。Carol 妈小孩睡得好，但是那个是也算是一种钙中毒的情形，而且事实上会影响肾功能。那我们讲的是一个正确的一个概念哈，但是很多小朋友呢，可能他挑食。他不吃豆类，不吃豆腐，然后他又因为过敏，他又不喝牛奶，是好，那像这个怎么办呢？很多爸妈妈哦，还是会选择钙片让他稍微补充。对，那这种角度来讲的话，钙要怎么挑？来，琳达，钙的部分当然我们可以适量补充。
那怎么补充呢？大概目前大概分两大类啦，一个就是柠檬酸钙，然后再就是葡萄糖酸钙部分。这在目前研究来说是比较好吸收的钙，也比较不容易造成结石。那比较不好吸收的是什么？碳酸钙。哦，因为天然钙只要来自于珊瑚还是贝壳类的话，都可能有铅的污染。哦，而铅的话，实际上对小朋友的智商会产生不可逆的伤害。哎，那这个千万不能。所以你假如真的要服用天然钙片，你要特别注意有没有重金属污染。那这样的话，是天然钙还是人工钙比较好呢？一般的话，成就是以螯合形式的柠檬酸钙。我之前有专家有说，柠檬酸钙的话，因为小朋友他的胃酸分泌不是像大人那么旺盛，那柠檬酸可以协同这样的作用，让钙的吸收力比较好。像我们现场有一些东西，你是不是实际上可以教我们来挑挑看，好不好？好，来。来，钙片哦，不要跟饭一起吃啦。你要距离一个钟头，不然它跟饭里面的磷结合，很容易便秘。哦，所以你假如真的要吃钙片，假如你很接近饮食这个正餐的话，这样是切记。那所以到底怎么选呢？先在这边，OK， 我们这边先看这个，这是钙粉的部分。对，可能会添加一些维生素 D 的东西，可是我们要小心哦。我们曾经就阿嬷，为了帮小朋友补钙，就阿嬷都把他的钙给那个孙子吃，就导致他孙子他结石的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维生素 D 太高了。那其实，在卫生署的饮食建议上，我们一天的维生素 D 的部分只要五微克就够了。五微克，如果换算成晒太阳，大概晒多久？大概10到15分钟就够了。刚才文婉姐说怕晒伤，是不是？晒黑，晒黑，大家都长斑。紧紧的，那我们可以避开那个尖峰时段，比如说早上9点之前，然后让手脚可以晒个10到15分钟。所以像钙粉一定都会加D吗？不一定，可能会加一些维生素 C 啊，或者是一些 CPP 弱蛋白磷酸生态，也都可以帮助钙的吸收。那我们比较担心说，小朋友可能爱喝什么饮料，可乐，对，可乐会影响到钙的吸收。碳酸饮料，对，碳酸饮料也是。然后还有什么爱喝奶茶，对，甚至是一些巧克力牛奶，我们就刚好看到说，这个呢刚好就有巧克力软糖，我们家买过，这也有钙哦。这个其实基本上它含有钙，但是机长加上巧克力之后呢，它的钙几乎是。那应该叫巧克力钙糖，你看我有，你有，我真的有，我家里买的，而且我真的是 America 来自美国，很贵，漂洋过海来的。就是刚刚你那个板子里面人工的那个钙的来源，对不对？应该是假的，对呀。没有，可是他告诉我说，那个专家告诉我说，这样一颗哦，抵好几杯的牛奶，而且我觉得它会让小孩子觉得不知不觉他吃到了营养，因为你不要让他吞药，你看那个定剂就觉得压力好大。你确定吗？人家会不会讲英文？你听得没有很清楚，然后就以为是这样。你这个巧克力是不是也是牛奶糖？巧克力钙糖，仔细听它的名字。那为什么要花那么多钱买？其实妈妈多吃这一套啊，广告一定是骗人的啦，真的吗？一定是骗人的。一天的钙质说的哦，一天钙质只要是一杯到两杯牛奶其实就够了。什么啦？真的？他说这个东西吃了小孩又没有负担，然后零热量，因为吃了很甜甜的，然后就像巧克力，然后我就说会不会胖啊？他没有，热量就等于零。然后再来，其实它吸收率一般钙有没有乱跑？我们刚才讲它不会，有可能补到该补的地方吗？还是要用什么钙？赶快试一下证明他没有补。好了，那这个刚我们讲到有维他命 D， 对不 对？如果说你光补充钙不够，很多妈妈会怎么样？额外买一个综合的，一定要全部都加在里面啊！这也是我们排名哦，第三名哦，好不好？对对对对，来来，这个算是恋恋妈妈的最爱喽，真的是不是？恋恋妈妈一定要买，因为小朋友他如果常常生病，然后去看医生，然后都常常医生会开很多感冒药，都是抗生素。对，那我觉得吃很多抗生素，那些好菌坏菌都杀光了。对，所以我就觉得要把它补一下。所以尽管吃抗生素，还要再边吞维他命，就对了。因为一定要综合的让它再补才够。对。那会不会正餐每一次你光是这些都吃饱了？这个一定要吃，所以它是综合的，一颗里面有所有的。对，我就想说哇，那就抵全部了，所以一瓶抵全部这样。小孩多小你就给他吃啊？他现在9个月。
九个月没有吃吧？那个粉呢？它可以把它磨成粉。九个月就在吃综合维他命啊？加在那个奶粉里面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啊，其实你们吃这么多的维他命，到底是好处多于坏处，还是坏处多于好处嘞？来仔细来看看，这是芬兰政府的一个实验报告，针对维生素的一个新的认识哦。你看哦，这个芬兰的政府花了4300万的美金，做了这么一个实验，是一个全世界最大的维他命的实验，用了29000人哦，这人力哦，在高达5到8年之间，找了又2万多人来做实验，这些是所谓吸烟的人，让他们每天吃维他命 A 还有维他命 E， 但是另外一组的人并没有吃这样的维他命，过了5年及8年之后呢，发现，仔细听喽。每一天吃维他命 A 还有维他命 E 的这些人得到了癌症，死于癌症的比例是高出了18%，真的又来了。而且更重要的是哦，他们发现哦，有吃维他命 E 的这些人得到心脏病还有死于心脏病的比例，比控制组也就是没有吃的这些人高出了50%。哇，看看，这根本就乱讲，这谁报道的？我报的。健康，我活得长久，对，活得有尊严，是是是，搞得掉一点尊严都没有啊！癌症、心脏病，我们代替制作单位跟大家道歉，我们今天少发了一位专家，就是心理精神科医生。我发现易老师你的心理状态，躁郁啊，是，怎么会这样？其实，林医师，这个要解释一下哦。其实不只是芬兰的研究了，在去年11月，我们就内科啊档案杂志。这是全世界非常有名的，他追踪的这个50岁以上的妇女，总共38772位，对，平均他本身的话，平均是61岁，结果40%追踪了20年，有40%死亡，结果吃综合维他命的人增加死亡的风险增加2.4%，吃维他命 B 六的增加4.1%，吃叶酸的增加5.9%。哎呦，这些树上吃这些什么锌啊、铜啊，分别增加3.几%。等一下，叶酸不是妈妈都要吃吗？怀孕的时候不都要吃吗？但是那个是短暂。所以树上他探讨这个原因，有几个原因提供大家做参考。第一个，你吃了综合维他命还是这些营养补给品？你就有一种假性的安全感，你就到处就都乱吃一通，你不会去均衡饮食。啊，第二个，这些综合维他命真的给你的均衡的营养吗？也不尽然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身体缺乏哪一种营养素，你不知道。哎，真的。而且你每天在天天给它补充，会过量，甚至造成慢性中毒的风险。像些脂溶性的 A 啦、D 啦、E 啦，你本来过的，你天天又在补，太多了。所以长久以来就会造成这个过氧化，甚至造成死亡风险上升。而第三个的原因就是说，大家以为综合维他命包含所有营养素，其实我们食物中很多营养素它是不含的。番茄有茄红素，葡萄有花青素，还有什么白藜藜素，很多它是不含的。那不能取代所有的。所以事实上，从均衡饮食摄取是最重要的。这个也有一个研究是法国。南西大学研究的，发表在国际流行病学杂志，总共有8112人，分成两组，一个吃综合维他命，一个吃安慰剂，总共追踪6年，结果他的死亡结果是一个30.5%，一个30.4%，所以都完全都没有差别，没有差别，哎，所以说是好痛啊！你说荷包很痛还是？没有，我心好痛，真的。钱是小事，不是花钱好像在慢性自杀，哎，不觉得吗？因为我们这最恐怖的是说，我们明明是为了好意，是，但是我们因为不懂，被牵着走的时候，你吃居然是我们听到是负面的。亚兰到底买多少给你吃？我刚刚自己才吞了一个维他命 B， 还是你看我的记性现在越来越差，体力越来越不好。我想问一下，那个维他命 C， 它真的可以预防感冒吗？维他命 C 是骗人的，这是中国维他命 B 含的哦。对，维他命 C 是预防感冒是骗人的，是在国外有一个大规模的一个研究去做狗脚的血统的感冒。到底哪一个是真的？你告诉我。发表在
加嘛，美国医学会杂志上证实它是无效的。维他命 C 不要过量，适时的吃是 OK 的。那到底什么可以呢？哎，黄医师，你家里小孩有没有吃？你买的是哪一种？你赶快招出来吧。我刚刚举手是哪一种？对，你都知道我不会，一定是不会去买这些证明没有效的。问题是2008年的时候，美国儿科医学会突然丢出一个声明说，儿童普遍的那个维生素 D 太少。然后他就说，我们今天调高，本来说一天只要200单位，我们现在调高儿童需要一天400单位，所以你们所有儿童都不够，都要吃这个补充的。我那时候第一次看到2008，你们很久以前了。我那时候第一次看到，我说怎么可能会有一个儿科医学会建议大家补充额外的营养品呢？对，那我也不以为，我就放着。然后后来我就今天看到越来越多报告，对于维生素 D 对于小朋友的感染，可以预防一些感冒啊，预防一些感染啊，还有一些对成长，我刚刚讲成长是大家本来就知道的。所以我就知道说 ，OK， 晒太阳很重要。所以我每次在节目上就讲晒太阳。对，你说要怎么抵抗增加抵抗力，我就晒太阳。你说你要长高，我就晒太阳。我们刚说的15分钟，那个是指是调整过后的标准。哦，其实如果其实一定超过了，因为你如果是夏天的正套顶岛，在外面晒半小时就1万单位嘛。哦，那你小孩有吃维他命 D 吗？对，故事就是这样来的。故事就这样。所以有吗？就是有一天呢，我都希望我的孩子常常出去晒太阳嘛。那前一阵子不是阴雨绵绵嘛，每天都阴天嘛。去哪里晒啊？对，那因为我的个大家都昌明哥也知道我是说天气冷不会感冒，重点不是冷不冷，重点是你抵抗力好不好，或者是有没有人传染给你。所以我就觉得说天气阴阴的出去跑没有关系啊。可是你说其他的家人怎么忍心啊？下面下的毛毛雨，小朋友出去跑，你还不准他全部穿包屌屌，你还要露出手背露出腿，那不可能，怎么可能啊？所以呢，后来小朋友就算有出去跑，是包得紧紧的，再不然就是都关在家里。然后我就开始忧虑了，因为我觉得这样你维生素 D 都没有收起来。你看，然后呢？对，我就想到了2008年美国的那一个报道。然后我就上网查一查，反正因为就我很爱网购嘛，就查查，哎，有一个这个维生素 D 的这个什么软糖啊。然后我就想说，还软糖，我想说反正也不贵嘛，买来看看。反正如果我小孩很挑这种，其实零食他不太吃，因为我们平常不给他吃，说搞不好他也不喜欢，对不对？买来看看他到底是长什么样子，就买来他超爱的。结果后来我就后悔，整天跟你，爸爸我要那个，我要那个什么红色的，绿色的。然后我就听到那个林医师每次在讲说那个色素小朋友会过动啊，再加上里面又是果，就是一些果糖或是一些这种甜食，所以他的血糖又会飙高，然后就会更嗨，然后我就觉得这两害，这个一为了要提高维生素，结果取到了一堆一个害处，就两个平衡起来，我觉得根本不划算。其实就换你自己吃了，后来就没有再买，没有我就没有再买了，一罐一下就吃完。维他命 D 哦，其实你说几天没晒太阳不会缺少的啦。哦，真的，它本身是它所以它不是每日对，不是每日需要补充的，因为你够了，它在身体中就会有，是，而且它是脂溶性的，了解，然后它本身会有累积的一个效果在里面。啊，不然在高纬度的话，天天就惨了。他们都常常看不到太阳。所以这样 ，Linda 听起来好像我们就是重点在于，适量很重要，多了也不行，少了也不可，对不对？那里面就是天然的，那才是重点嘛。对，其实基本上只要有吃蔬菜水果，其实都是够的。就够。那很多妈妈说，我还是坚持要给小朋友补。那我们到底要怎么选择呢？大概有几个原则啦。是。那当然，第一个你们可以看是天然水果萃取的部分。对。如果是天然果汁粉，那是 OK 没有问题。那如果是人工香料，就比较不建议。好。那再来呢，就是没有添加任何其他的防腐剂，像是什么吉二烯酸钾或是苯甲酸。那再来就是，建议不含一些蔗糖啊，或者是高果糖糖浆的部分，因为这些糖类吃多了还是会造成肥胖的问题。黄医师买的那个嘛，就有糖，这是不适合的。你也有错的时候。其实天然的不见得好了，因为事实上也有研究证实，服用维他命 E 就像我们这个研究一样，结果不管是天然还是人工合成的，它会增加中风的风险20%，比不服用维他命 E 的人。啊，其实他发现了，人家是维他命 E， 对，啊，就是喝吃太多了，吃太多，我们一天需要量哦，差不多20到30单位，但是你维他命一颗都是400单位，你天天给他过量10倍、20倍的这样添加，
对身体是伤害。好，那丽娜下面还有，对，那剩下还有其他的检验重点，就是像没有重金属污染的问题，它会有标章还是什么吗？对，厂商会有一个实验室的检验单位，那它可以秀出来，给消费者告知一下。对，那再来就是之前前阵子最恐怖的塑化剂的部分，残留。对，那现在其实只要有正当的厂商的话，他们其实都会提出一个报告检验这样子。对，好，来依照这样子的一个先决条件，Linda 一样来帮我们挑选一下，好不好？到底怎么样来看待综合维他命？好，来我们这边一样哈，有一个是粉状的，对不对？对。综合维他命这种粉状是不是就你们刚刚说可以加在奶粉里面什么？对，或者是泡开水。可是九个月大就吃哦，会不会太早啊？啊，我们一出生没多久就吃了嘞。加在奶粉里面。我们会比较建议说，其实一岁以下的小婴儿啊，他们其实有正常的喝奶奶，其实奶量足够，其实都不太需要再额外补充。一岁以上才可能有需要啦。可能看小朋友的饮食状况。对啦，还是如果特别挑食的话，哈，就可能。那这一种呢？这种是怎么样？这种的部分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颜色，如果它是比较偏淡的话是 OK 的。那它有点黄哦。对，有点黄，可能就要担心。这我有带，我这个啊是苹果综合的维他命。有口味，真的很多。有巧克力，有苹果。我看真的那个味道，我这个一个月哦，就是都粉状的，有分早晚啊，要4000-5000块哎。这真的蛮香的。然后我知不知道叫？真的啊。对，可是越香越有什么问题？说一个月要4000-5000？对，很多电视台的高层的那个有没有 LKK 那些长官有在吃？哦，真的吗？听说不会走还变会走，我不知道了。吃这个不会走还会走。一直就没有，我又没讲哪一个部位来了。这个是给小孩吃啊？对啊，就是大人小孩都可以，然后增加免疫力，然后抵抗力。好，是 Linda， 这一种特别香粉状的，颜色也不一样，要注意什么？比较不建议说颜色过深或是味道太重的，因为现在很多化学实验都实验室都做得出来，都可以把它添加进去。你这个犯了两个大忌都有。对，你这个只是因为它是粉状，跟这个你看，这个颜色也好夸张，这个就标准的是添加了人工色素，对对，像是黄色4号、5号啊这样子。小孩最容易过动的就是这个，所以真的有研究说，这种人工色素的东西啊，会导致过动症，甚至是诱发气喘的可能性。对。好，那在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探讨一下鱼油跟鱼肝油啊，这是顾眼睛吗？是不是？顾眼睛的，来来来，鱼油。Carol 吗？有买对不对？对，我那时候挑鱼油的时候，我就是挑那个就是小沙丁鱼。就是他们来源是说，它就是8个月以内的小沙丁鱼，因为就是说深海，如果说你体积越大的话，它其实会有重金属的污染，对，就是挑比较小的这样子。然后它里边就有含 EPA、DHA 和 Omega 3。除了鱼油，还有鱼肝油，对不对？问一下四位妈妈，请问鱼油跟鱼肝油一样吗？还是不一样？一样，一样的举牌啊，都鱼油，一样的举牌，一样没？不一样。三位一样，都选鱼肝油，不一样，不一样在哪里？鱼肝油没有 Omega 3。哎呦，鱼肝油就是从哪里萃取的？鱼啊。起码也照字面翻译成鱼肝，鱼肝呢？它不是深海鱼，它不是深海鱼。我觉得，请领导来解释一下好了，鱼油跟鱼肝油到底有什么不一样 ？OK， 这是大家很多妈妈常问的问题哦。那鱼油的话，基本上它的主要萃取的地方都是鱼的眼窝，所以老一辈不是都说，吃鱼的眼窝，顾眼睛啊，顾眼睛又可以长脑袋。然后再鱼肝油的话，总是从鱼的肝脏里面萃取出来的。然后再来我们看一下它的成分哦。那鱼油的话，主要是 DHA、EPA， 好，这是比较 Omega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的部分。那鱼肝油的话，我们就要担心，脂溶性的维生素 A、D、E、K。对，这吃多了会有一个风险，会累积到肝毒性，会造成肝脏的负担。肝脏的负担。那再来就是说，鱼油的话，它有蛮多的一个保健的功能在啦。其实鱼油是少数有研究报告的。它本身的话，当然是用在有疾病的人了，在我们肾脏科也确实有用鱼油来治疗慢性肾炎，对，特别是甲型球蛋白肾炎，
哦，在心脏血管的话，事实上也有证实它有好处啊，对这个气喘呐、啊，还有这个异位性皮肤炎，也对这些病人，我们讲的都是病人啊，病人，病人是有好处，但是啊，美国心脏科医协会是建议他美国人要吃鱼，不是吃鱼油哦，一礼拜最少要吃两次的鱼，对，富含鱼油的鱼。一般来讲，富含鱼油的话，按照我们的按照人家的研究来，第一名是青鱼，对，第二名是很便宜的鲑鱼，对，可以吃罐头吗？第三名是鲑鱼，所以是让青鱼哈，大家尽量吃小型的青鱼类。经过我们有线人马上这个通风报信啊，刚刚林医师不是说有买健康食品，他没有举手吗？对啊，对，说你们家有买鱼油哦？哎，那个是很久以前的，现在后来很多。我刚刚问题是有买过的哦，是啊，把它拖下水了。那其实后来我们都改吃鱼的，但是如果我们鱼油都买了，那吃了它也不会怎么样吧？哦，其实鱼油吃要小心，它会使血液凝固不好，所以你要取一刀，不是要下来造血嘛？等一下，会不止。对，有像孕妇就不能吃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会容易就是月经来不止的人。我以为是清血。开刀之前一个礼拜要。林教授，不是，等一下借问，我听说过吃鱼油它有一个预防血栓的优点嘛？对呀，但怎么会是？你开刀就流血不止啊？预防血栓，所以一直流，极端就是不会凝血啊。就一直流，就跟阿司匹林一样嘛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们真的有这个需求的话，我们总是要教大家怎么选购啊，对不对？领导，来，我们这边准备了两种鱼油，这不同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不同的。然后前面这个是什么？这是水，水清水，对，清水。好，清水就可以了。那你要试什么？要怎么试？那第一个阶段我们就会看它，它的一个密度，还有它的那个色泽。来，我们边做好不好？好。首先我们先剪它的尾巴，让它把鱼油丢。好，可以滴出来。对。那我们先滴到水里，对，滴到水里面。好，你会发现它是呈现浮在水面上的一个状态。对，对，可以拿给我们现场妈妈看了，对，或者小朋友。来，看一下哈，都在表面哈，它不会沉淀，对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这个可以证明什么？这也证明是说，因为油比水轻嘛，正常的鱼油的话，它的浓度正确的话，它是会浮在水面上。对，没错。需要观察颜色吗？还是只要这个就可以？颜色，然后你可以试试它的味道。味道要喝哦。没有，用完它吗？用完的。对，你会发现它是那种清香的那种鱼鲜味。嗯，鱼的味道。对。它不会是有那种油耗味的味道，怎么？但这个化学的味道怪怪的哦，重了一点。嗯，对，好，就是。但是不到腥味啦。嗯，对，好，它是正常是那种鱼鲜味，不会有到腥太重的味道。OK， 那再来另外一个。那另外一个的话，为什么是勾的？为什么？它是乳状啊。拿出来都是从冷冻库拿出来的吗？没有，它没有在冷冻库拿。要搅拌吗？没有一条哎。整条。要搅拌吗？不会，不用搅拌。你说好恶心哦吧？没有，那感觉是低油吧？对，有点像。化，那这个代表什么？这代表是说，它其实里面加了很多的赋形剂，比如说是淀粉类的。那它的有效成分的话，可能就会比浓度很低很少，就不是我们一般的那种鱼油，应该是要浮在水面上的。是哦。那其实我们可以用家里的厨房纸巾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是来一样剪开尾巴。来。剪开之后直接滴在上面吗？对，滴在上面，然后你会发现它是呈均匀的扩散。对，均匀。看看 Carol 妈给大家看一下。OK。对，它是会整个均匀的扩散，吸附被那个卫生纸吸附上去。好，那是正常的。正常的。对。好，这个就不会了。这个胶质的当然就不会这样吸附了。对，这个对，它这样就会成一个那种胶条。像药膏。好像药膏哎，像药膏。一坨。还有。什么啊？我不了解，这还不相信它是鱼。这真的是市面上在卖的吗？有。市面上。刚连鱼大便就这样。我帮你弄你的啦，而且你有吃啊，我想看它可不可以均匀的分。哎，真的还在喷呢，还在爆浆。哦，它这个颜色比较淡哦。对，它这会比较淡。那到底哪一个好？马上吸收掉啊！对，你看这两个。
哎，你的这个你大概还颜色比较深呢。嗯，它颜色不同有品质的好坏吗？嗯，颜色你种的不同吗？基本上只要不要是那种咖啡色的，或者是颜色太深的都还 OK。所以你带来这个颜色的深度还算 OK。对，还 OK。可是我觉得它这好像感觉比较稀耶，是不是？它比较水一点。对，比较水耶。那可能会牵涉到浓度的部分。浓度的问题。对。来，谢谢琳达，谢谢，谢谢。所以呢，你看到我们今天呢，帮大家破解很多的迷思。真的。谁说小朋友成长一定要有一些外来物的补充呢？是。天然食物是最好，但是一定要注意到过与不及。当然都不适当的哦，尤其你看花了大钱，你们觉得真的买到健康吗？啊，有吗？没有力了，没有力了，没有力了哦。啊，这样子我们有正确认知，也才知道说怎么样可以对小孩子是最好的。重新调整一下啦，哦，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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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拜。